有人说日本人长寿是因为绿茶，它含有 catechins， 这个都不知道是什么。不过对皮肤好，我就感觉得到。怎么说呢？好像平静的湖面，上面一个蓝天，日日都是晴天。H2O Plus 绿茶面霜有助肌肤长寿，请。